好，课本第13页这边介绍放射性定年法的原理。这张图形你可以画重要记号，然后这张图形当中它有帮你做一些图示，考试不见得有这些图示，你要自己判读。首先请各位看图上的这一个点，我换个颜色好了。荧幕上各位看到这个红点，在这边代表时间0，而它的含量是100%。我个人比较喜欢用分数或整数，我就直接写1了，好不好？100%就是1嘛，哈，就是还没有衰变的时候，它的某种矿物含量是1，但是它是一种不稳定的同位素，所以它会变成稳定的原子。那我们就把这种不稳定的同位素，就是放射性元素，叫做母元素。比如说碳14，它会变成氮14，比较稳定。比较稳定的就叫做子元素。参考百宝箱1/7的表格，不用背。像钾40不稳定，就是母元素，它会变成氩40，就稳定了。那母子元素的定义是这样。来，各位看一下，母元素衰变会逐渐减少，如果它剩下原来1半，那就叫做什么期？半衰期。举例来说，来曲线上这个点，它如果对照横坐标跟纵坐标，可以分别找到一个数值。这个点的坐标应该多大？各位读一下好吗？经过几次半衰期？1次半衰期，对不对？那它会剩下原来多少？50，那我还是用1/2写了哈。它其中会有1半会变成子元素去，剩下原来的1半。再经过同样这么长的半衰期，也就是2次半衰期，一样请各位读一下这个刻度。2次半衰期后，这个母元素是不是又少掉1半？那就会剩下原来的多少？1半是剩下多少了？最初如果是1的话，经过1次半衰期是剩1/2，1/2再减半会剩多少？1/4大概25%。好，请各位同学猜一下，如果经过3次半衰期，这边对应的刻度应该是多少呢？几分之一？1/8，也就是12.5%，对不对？依次类推。所以你有没有找到规则了？每经过 n 次半衰期，容许我偷懒，我都简写哈，你可以自己写完整一点。每经过 n 次的半衰期，半衰期我就写记号了哈。一般我们就写一个 t， 然后上标一个1/2，这个就是半衰期。好，每经过 n 次半衰期，那母元素会残余最初的多少？1次是变1/2，2次变1/4，3次变1/8。那经过 n 次呢，应该是不是剩下原来的1/2的几次方 ？n 次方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现在问各位一个问题，假设老师现在有一个标本，这是里面找到母元素剩下1/16克，那请问各位，这个标本今天我们查出来了，算出来了，母元素剩下1/16克，那请问这个标本在刚开始形成的时候，就是古时候，这个岩石矿物标本刚形成的时候，到现在总共经过几次半衰期？假设是 n 次，那 n 应该是多少？4，恭喜各位，标准错误。有人告诉你原来是1克吗？没有嘛，原来是1克的话，是不是经过4次？那如果原来是1/2克呢？那应该几次？是不是剩下1/8？那应该3次嘛。换句话说，如果有人问你这个问题，你应该回答他几次？不知道几次，因为资料不足，你不知道古代到底有多少，知道吗？如果他告诉你原来是1克，那代表经过几次？4次，那没问题嘛。可是你并不知道原来有几公克哦，所以请注意，真正测量的时候，不能只测母元素，还要测谁？
还要测它变成了子元素，才有办法推测它经过几次半衰期。举例来说，如果有一个标本在古代形成的时候，最初的时候，这个标本我就写古代好了。然后经过若干年之后，这个标本被我们找到了，我们看到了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标本已经测出来母元素，也测出来子元素。我发现它的原子个数比或质量比大概是1:7。那你现在再思考一下，如果你母子都有测完知道它的比例是1:7，现在可不可以推测它经过几次半衰期？几次？你想一下，虽然我们不知道原来母元素有多少，可是我们知道刚形成的时候有没有子元素？没有。所以现在如果我们找到1:7，这7颗都是谁变来的？都是母元素变过来的嘛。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母元素应该本来有几颗，是不是现在剩1颗，另外7颗变成子元素了，所以母元素应该有1+7就是8颗嘛。换句话说，最初应该有8颗母元素，没有子元素，后来有7颗变成子元素，只剩1颗母元素，这在比例上来讲。那换句话说，母元素应该剩多少？1/8，那也就是1/2的几次方？3次方。那我们就知道它经过几次半衰期？3次半衰期了。这就是放射性元素定年法的基本原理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好，那各位如果有时间，老师之后会把这个表单放出来，你们可以上去练习这张表单所要做的这几道问题。那这也是目前测定地球年龄最主要的方法，透过一些方法包括放射性定年法，找一些证据就可以来测定地球年龄。好，那放射性元素定年法